Fiesta 云端 K 歌机内建3种混响模式：超级混响、专业混响，以及用户自定义。用户自定义的混响时间与回声效果都可以自由调整。用户还可以根据使用环境调整高音与低音的强弱。我们用 YouTube 音乐库来示范一下 Fiesta 云端 K 歌机的绝佳音效。